三秒，一秒，哎呀，懵逼了。啊，空吧，还是选择阿 king。小孩这里也是啊，老娘就是跟你死磕到底，我也用 king，我就不进了，我的 king 就打不死你，好像还真的打不死。目前来看，小孩的 king 啊，确实是打空马有点吃力了。同样是用 king 啊，差距怎么这么大嘞？好，清腿清摇之后，清掉清腿清拳之后呢，一连环脚呢，现在进板边了，但是留个小孩直接已经是剩了三秒了。滑铲，对方又叫援助，你看到没有？啊，空马叫援助这个时机真的是啊，咱们不吹不黑的说，可以给他点个赞，给阿空马点个赞。他对于援助的这个运用出神入化，进攻当中、防守当中啊，这个援助的运用实在是太棒了。小孩这个援助就有点尴尬了。感觉很多时候就是把他感觉像在打酒吧一样，就是忘了有援助这个事儿啊。好了，加油吧小孩啊，大家给小孩点点赞啊，加油吧。我也是还吹啊，我也是还吹啊，我也替小孩着急啊。但这个事情真的不是说我们着急就能够解决这个问题的，还是要靠小孩他自己啊。哎呀，加油吧啊！要不要我上啊，小孩？我一说我要上，小孩自己不干了啊！我来啊！他不让我上啊，你看啊，好吧，给小孩一个奋斗的个目标吧。我如果上了把剑圣把这个阿库玛打残了，打出心理阴影了，对不对？他以后再也不打比赛了，大家也看，也失去了，给小孩也失去了一个奋斗的一个目标。二加四什么意思？二就是剩了两个币了，加几加也是他赢了几个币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咱们的这个直播间捧场。这是我们现在正在给大家带来是拳皇2000的中韩对抗赛，来了一批阿库玛二 P 小孩的比赛。这场比赛打得也很焦灼啊，韩国阿库玛领先小孩三分啊，领先小孩三分了。挑衅按什么键？按开始键。
为什么小孩不是六啊？因为小孩在右边，右边是九啊，六九嘛。完了，库拉要凉了，没有机会了。那下一场是亚王啊，下一场是亚王了，大家可以等一下看亚王的一个表现怎么样。我个人还比较期待亚王的，亚王打法是比较凶的，比较凶的，在两千这项目上啊，亚王的水平不比小孩差。好，现在小孩也很着急啊，你以为他不想赢吗？他也想赢的，但是没有办法，比赛就是比赛，总会有输有赢的。好，滑铲一次，小孩被对方又是一个 CD 放掉，凉了。加油小孩啊，大家给他给小孩点点赞啊，大气加油。那目前的话是阿库玛还是 King 首发，上半场依然是开始发布大会啊，嗯，开始有波，我也有波。 KDash， 好， KDash 告诉我有俩波，小孩采取手势不要动了，就在板边，他也不敢乱跳。阿库玛也不示弱啊，我也有俩波。哎呦我去，小孩瘫了。如果不去管那对方援助的话，你跳过去都可以的。哎呦我去，这个波打的，小牙，三秒，一秒，哎呀。懵逼了，这是什么呀？这都是在干嘛呀？加油吧，小孩啊！那现在的对局是来自于阿库玛的大猪出来了，他大猪可以开金身的。哎呀，这头抓投机，这里只能抓投机了。援助开了，金身也来了，小孩在切防。好 ，AB 过去再抓一个头。阿库玛只要开了大猪，开了金身，把你关到板边，你这血量就哗哗往下掉。嗯、好 ，AB 过去再抓头。这个精准的抓头呢，也是体现出小孩这个超高的一个技术含量。还有三秒，小孩的要完了吗？10-5，小孩输了。